师让我回答问题，妈妈让我洗袜子，奶奶请我们吃中国菜。今天中秋节，我们和奶奶一起过，奶奶非常高兴，她请我们吃中国菜。妈妈和爸爸送给奶奶一盒茶叶，我和弟弟妹妹送给奶奶一条围巾，我们一起祝她中秋节快乐。谢谢。